今天给大家带来万代 MGX 强袭自由高达与 MC 树人模型 MB 样式浑蓝强袭自由官方模改简单对比头部对比展示胸部对比展示裙甲对比展示手臂对比展示腿部对比展示背包对比展示那么有没有想过把它俩各自比较好看的部分混搭起来将会是怎样的那么就让咱们来试一下因为 MC 浑蓝是成品的原因胸与腿部是不能拆分的所以只能这样了裙甲两侧磁轨炮将选用 MGX 的因为插口不同咱们使用蓝丁胶将其固定而前裙甲同样也使用 MGX 的依然上蓝丁胶固定那么下半身完成了感觉还不错然后就是肩胛与手臂这里的插口可以说意外的合适直接对准就能安装上去还挺合适的然后就是因为背包插口的关系这里只能选择浑蓝的了头部咱们选择 MGX 的好了同样的上一点蓝丁胶作为固定完成不知道各位感觉如何个人感觉如果是8802的朋友可以尝试把小腿换成 MGX 的这样个人感觉下半身会更好看一点好了今天又简简单单水了一期感谢你们的收看因本地疫情原因未来新品将停止更新再见。